2015年台湾国际蓝展将在今天正式开幕。我代表台南市近200万的市民，热烈欢迎来自世界各国以及全台各地的贵宾，共襄盛举，参与今天的盛会。同时呢，在为期10天的展期当中，我除了要祝福能够圆满成功以外，也要进一步的欢迎世界各国以及台湾各地的好朋友，能够莅临观赏与世界蓝展、东京蓝展并列世界10大蓝展最精彩的台湾国际蓝展的演出。看到兰花，让人家心旷神怡，也一定可以带来给大家非常好的这个运气啊，非常好的祝福。我们非常衷心的欢迎啊各界贵宾能够莅临。2015年也是台湾国际蓝展已经迈入了第11年。谈到国际蓝展，我们要感念过去陈水扁总统的催生，也要感谢苏焕智县长打下坚实深厚的基础。当然，我们要感谢政党轮替之后，包括马总统，包括农委会陈主委，以及今天的陈副主委、梁董事长大力的支持，才让我们国际蓝展一年比一年创新，一年比一年进步。那当然，在国际友人上面的支持啊，对我们的进步啊，更是帮助非常非常的大。那我们特别感谢，包括国际蝴蝶兰联盟 IPA 的会长啊，今天他们也有莅临。我们也感谢世界兰花协会的主席Miss Sandra， 他今天也有莅临啊。包括这个英国皇家园艺协会包括这个 Mr. Hohen Hermans， 他今天也有莅临，几乎每一年都到啊。国际友人对我们的支持啊，也是我们进步的非常重要的一个力量。因此呢，我也在这里邀请我们现场的嘉宾，是不是也可以给我们国际的友人一个最热烈的掌声，感谢他们对我们的支持。第11年呢，也代表第2个10年的第1年。过去10年，我们把重心放在精致农业。我们下一个10年，我们希望除了精致农业以外，我们也能够着重文化创意产业，我们也可以着重观光产业，同时呢，也能够着重生物科技产业。让下一个10年，在这4大产业里面能够发光发热，我相信它的价值一定会更大。谈到文化创意产业，我们今天特别感谢陈一秀陈前主委也是白鹭树文教基金会董事长除了今年以外，包括去年包括前年，那么已经参与我们国际蓝展的演出他用他最专业的文化创意方面的这个精神让我们的蓝展已经走出了原先的有别于传统的一条路。今天的这个他的这个展览文化创意的这个表现也非常的精彩。我们也欢迎所有的好朋友在欣赏最漂亮兰花之余，也可以看一下欣赏一下由陈主委所负责的这个文化创意的这个展演。那当然，在欢迎大家来参观国际蓝展之余，我也要代表台南市市民热烈欢迎大家能够做一个城市的旅游。台南目前很红，而且呢已经红到国际上面去了。其中有几个事情呢，我利用这个机会跟大家说明。第一个是最近 CNN 将台南市选为美食之都。台南市的小吃美食本来就很知名，经过 CNN 特别遴选19道台南在地的美食登上国际我想这个对台南来讲是一个很大的荣誉。最近呢，一个国际知名的网站也票选全世界10大梦幻花束，台南市的白河木棉道是亚洲唯一入选的地方。
那白河就在后壁的隔壁，因此我们也欢迎在欣赏后壁的国际蓝展之后，也可以就近到白河去欣赏木棉道，世界的10大最漂亮的花道。第3个是就在昨天举办的盐水风炮，也被澳洲的知名观光旅游杂志选为世界前10大最刺激、最精彩的活动，在昨天已经圆满闭幕。那这一些都让台南变得比以往更红，也变比以往更为国际所知晓。那提供这些是希望大家来到台南，千万不要错过机会，能够掌握机会做一个城市旅游，我相信一定可以让你留下更难以忘怀的记忆。最后，我再次祝福今年的国际蓝展能够顺利圆满成功。每一位嘉宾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家庭美满幸福。谢谢大家，谢谢。Thank you very much. It is a great honor and pleasure for me to be here to represent the World Orchid Conference Trust. The orchid world is looking forward to the WOC in 2020. Taiwan is a perfect venue for this. You have such an outstanding, excellent reputation in both orchid hybridizing, growing, and research. People from around the world look forward to coming here to learn from you and each other and to enjoy your wonderful and warm hospitality and your wonderful culture. Thank you. 3、2、1，请按钮。